咳嗽变音哮喘的4种中成药，孩子夜间和凌晨经常咳嗽，然后抗生素和止咳药效果并不好，很有可能是咳嗽变音哮喘。谭医生推荐4款中成药给小朋友服用。第一种就是舒缓止咳颗粒，舒缓止咳颗粒可以降气平喘，对于那种寒火夹杂、肺湿宣降的咳嗽非常适用。如果小朋友咳嗽带黏痰、带黄痰，夜间白天咳嗽都比较频繁，可以试试舒缓止咳颗粒。第二种就是小青龙颗粒，小青龙颗粒是治疗纯痰症的，就是寒性咳嗽的孩子，一般以夜间咳嗽为主，咳的颜色痰是白色的，白稀痰为主，流清鼻涕，舌苔比较淡白，比较偏寒性的孩子，非常适合小青龙颗粒。第三种就是肺利咳，肺利咳是对于肺热咳嗽，肺热咳嗽一般是白天咳嗽咳的比较多，然后带点喘，咳嗽以黄痰或者是黏痰为主，然后流黄鼻涕或者是黏鼻涕，咳嗽痰偏黄偏黏，舌尖偏红，整个舌质有芒刺。第四种苏子降气丸，温肾纳气，降气平喘，适用于那种喘息性咳嗽小朋友，以喘为主，咳嗽偏少，然后整个孩子出虚汗比较多，